这样好不好？这样可以吧 ？OK。谢晨晨。好，我们这个游戏就叫做海底探险。好。好，我边讲解故事这个游戏，我们边，我还是先把它都拿出来好了。等我一下。来，大家选一个自己喜欢的颜色。我要蓝色。那我要黄色。我要 purple。好。好，那我就橘色。OK。帮我把圆形都先挑出来。圆形挑出来。对，然后其他的都帮我面朝，就是数字朝下的翻过来。数字就要这样子。对。数字朝下就不能露出。把它盖起来，对。不能露出数字。对。好。好。OK， 等我一下哦。好，反正这个游戏呢叫做海底探险，它是日本的一个桌游公司，叫做 Quick Game。他们一系列出了很多都是这种很小盒装的桌游，然后很简单，但游戏度却不会到让人觉得很单一无聊的各种游戏。对，好像这个游戏海底探险，我们今天所有人扮演的是，我们是一群穷困潦倒的探险家，我们很穷。而我们今天听说了这个海域底下藏了非常多的宝藏，所以我们大家一起合租了一艘潜水艇，要去海底探险，去捞宝藏。所以我们的目的就是我们会搭乘同一艘这个潜水艇，所以我们大家都会在这上面。对，然后我们会去这个海底不断的探险。所以同一艘潜水艇，大家就要注意一件事情，我们的我们的氧是一起的，我们是共用这个潜水艇的氧气。对，好，那我们等一下怎么样下潜呢？我们等一下这边会有2颗骰子，那这个骰子总共6面，它有1到3这3个数字而已，它没有4、5、6。对，我们等一下就会一次骰2颗，然后去决定你可以走几步。4步，对，4步你就可以往下走4步。然后我们等一下海底里面会有非常多的遗迹宝藏。那我们可以看到遗迹宝藏有分4种，有三角形的，有正方形的，有五角形，还有六角形。对，然后分别有1点、2点、3点、4点。我们等一下会用它们摆出一条路线，那就是我们下潜的路线。对，所以今天如果你的骰子不管骰到多少，你就可以走几步路，然后当你走了几步路之后，你就可以选择一件事情，你就可以选择你要不要拿这块遗迹宝藏。对，如果你今天假设好，刚刚4步是我走了4步，1、2、3、4，我走到这，我就可以选择我要不要拿遗迹。我就说好，我要拿这块遗迹宝藏，我今天就会把它拿到我这边来。然后会用一个圆形的空的路线作为取代，把它放在这边，代表说我现在潜到这边，然后我拿了一个遗迹板块。对，但拿了之后你不能马上翻面。因为我们每个遗迹板块后面都有一个你到底挖到了宝藏价值多少这件事情。对，1点的话，它的分数是0到3，它有0块的可能性。2点是4到7。3点是8到11。对，4点是12到15。OK， 对，就是这个 range。一定要回到潜水艇，你才可以才有仪器去鉴定说，哦，这个是几 OK。好，所以我们现在请大家帮我把这些板块配上。对，我们开始排一个路线，这是我们的潜水艇嘛。可以随便排的。随便排，我们只要排出一条道路出来就好。就是这样来，然后再这样回去。没错。好，所以我们等一下就而这个游戏会从最近有去海边过的人开始。有人最近有去海边吗？有人最近有玩水吗？没有。没有，都没有怎么办？那上一个上厕所洗手的人先吧。好。我觉得我们可以不用这个，我们就直接塞吧。3步 ，Purple 走3步。请问你要拿这个板块吗？你要拿，好，请拿走。好像会踩到别人的事情。对，没错，好，就是换佩如，请骰。2步，
不要。不要。好，换徐慧然。3。没了。但这边有个特殊的哦，我刚刚没讲，就是如果说今天你的路线中会跨到别人，你的路线会变成1、2、3，你会跳过别人。对，所以当我们一起下潜的时候，我们会潜得很快，但我们上升的时候可能就不会这么快，这个要大家注意。好，你要拿吗？拿。大家很贪心哦。对啊。看出来了，看出来了。干嘛不拿？好，不拿不拿。因为你现在拿分数比较低啊。对，我也是这样想。没错，5。1、2、3、4、5，我不拿。好，所以现在换晨晨，因为晨晨有1点，对，所以我们会需要扣1点氧，变24氧。然后会长也有拿。还没，要轮到他的时候，所以等一下会是到某个人的时候会变成归零，归零就代表说他是最后一个洞，他等于是最后憋一口气做完最后一件事情，然后只要归零，大家没有回到潜艇上，就是溺死在海。那个归零的怎么了？归零高，归零的人就是做最后一次动作，你等于是憋着气做最后一次动作。5步。1、2、3、4、5，拿。哦，你好贪心哦！真的是很会耗氧哎。好，换佩如。对啊，你看他耗氧，我干嘛不拿？好，对嘛，就是我们1、2、1，这个要走吗？这要走1、2、3、4、5。别拿，佩如还是不拿。所以许慧然有1个，所以要扣1点。就最大值。3啊，但你只能走2步，为什么？因为你有1个。哦，对哈。对。哦。那你刚刚也捡。哦，所以我们刚刚没捡到你，是不是？没捡到。没关系，那下次就这样吧，让你从你可以走2步。1、2，就这样子。对，你要拿吗？不拿。好，那换我，我要继续下潜。5步。1、2、3、4、5，好，我要拿了。好，换晨晨，先扣2点氧。好，扣。请问你要上浮吗？我要继续潜。你要继续潜。好啊。你不能动啊！你不能动。那你有想要把一个板块放回去吗？因为你现在刚好站在扣那板块，你可以放回去。我不要。好 ，OK。换佩如。放回去我们会回氧吗？会啊。会。1、2、3、4，佩如要拿吗？佩如还是不拿。换许慧然，再扣1点氧。啊？为什么要扣氧？你有东西就要扣氧。哦。你要上浮吗？我不要。好。1步。好傻。你要拿吗？我不拿。好，换我，又要再扣1点氧。我要选择上浮。啊？对，太快了。我拿1个就够。1步。你太快了吧？对啊。哦，等一下，你看，晨晨又到晨晨，我们又要再扣2点氧了。我们已经只剩17点氧了。2步。2步，它是紫色。1、2、3、4，拿。你不是2步吗？哦，2步是，对不对，对？这边也是。哦，1、2，你只能到这拿。还要拿？好烦哦。富贵险中求。来，给你。哇，贝如要整个潜进去了。1、2、3、4、5、6。我要拿。该拿了，该拿了。好，换许慧然，又要再扣1点氧，剩16点氧。你要上浮吗？不要。不上浮会死掉。都是被你用完的。会死掉吗？没关系，我先还有3轮嘛。不知道。我不想再2步了啦！你剩1步。哎呀，每次都只能走1步。我要拿，我要拿。请拿走。那我再上面的。对。好，换我，我要再扣1点氧，我们剩15点氧，然后我已经上浮了，所以我继续往上走。大一点，大一点。耶！我可以走5步。1、2、3、4、5。
好，换魏西城，魏西城现在有3点，所以他会扣3点氧那上浮，14、这边可以拿13、吗不能，会不上浮的时候就不能上午就不能拿。拿。哦，我想对说哦，对啊，我以为会然后回来就顺便吃上。你还要下钱哦，我是钱呐我是什么颜色？紫色吗你？是紫色。色，没关系，管你是上前还是下浮，你现在不能动，为什么？因因为你刚好你要减3步，哦，好。那他减3步，他就哇那要倒我甩不到退吗？ 6我就很惨。他就领啊，对啊，所以你拿多好，你要回去了？我在这儿，我先扣回去。一点你们哦，对耶， 5步4步， 4步哦。 1、2、3、4。好，换许慧然噔噔， 5 3步哦3步。要扣2哦，你要先扣2点氧，剩9点喽，各位朋友，我剩3步是不是？对，你要下潜，你要下起来上去。天哪，下潜了， 1、在这2、3，所以我会到这边对。对，还来得及，好，我要到这边拿，还来，根本来不及了，好不好？来不及了在怂吗？恿他。对啊。好，我要扣1点氧，剩8点氧，我是上浮中，3步，1、2、3，好，然后又换晨晨了，我们又要再扣3点氧，1、2、3，剩5点氧，我想问一下，如果我比如说我害大家都还没回去，然后就没养，就大家都死嘛？对啊，就是想要让人家一起死我。要下潜。走一步，对。然后你要拿，你好讨厌哦！那你知道你会死掉吗？如果我拿最多，然后你们拿很少，然后大家就一起死啊。贝如少再扣1点氧，啊。4步。 3步，要扣1，1、2、3，贝如应该来不及。吧？因为他有3点，你看他又要再扣3，1、2、3，剩1点氧了。徐冠，你要上浮还是下潜？我当然上浮啊！来不及，你来不及啊！你们这些贪心的人，害我们都没办法回去。你也回不了啊。我应该就看我等一下甩多你要大，到那所以对就看我死在哪里了，对不对？就看你死在哪。那我死在哪里，我们要重新开始，对不对啊，我们有3局嘛，对？啊，都是你们啊！来甩嘛。那就是继续往前走啊！这太急了。那就往前。哎呦，去哪里嘞？要死一起死啊！对啊，要死一起死了吗？你们怎么可以这样？没有人没有在怕，我会回去的，我会回去的。那就看你要那我回不了你要活，你要拿我的东西就要潜得更深。好啊， 3、4、5步， 5步减2，5步减3，剩2步。剩2步。所以就是1、2这样，是不是？对，哦，那我就拿喽，还要拿，好，拿。拿，我都要死了。好，所以换我会再扣1点，所以就没氧了。所以这一局我是最后一个，对，拜托3以上，拜托3以上。好，所以我在这边。OK，这局结束，所有人都溺死，所以我们会从黄色开始，请把你的板块叠起来吗3个为一绕的叠一块，叠一个，然后如果多的话就是多的。这样，好，所以请你先摆到末尾。这是对，全部叠上去吗？没有就是三个这样子。好，3个，换他我的一个。哦，没有，你们的不能混在一起，哦，不能哦，你的那归你的，你的归你的，对，所以你再往下摆，好，然后换配好，换我。好，那大家请把自己的小人放回到潜水艇上。那怎么可能会走到后面？对啊，对啊，就是不要那么多一贪心的人，直甩6就可以了。你不要一直贪心就可以。没有，我刚刚是想说，反正赢不了，那就要没有，我们会把空的收掉，哦，所以路线会变短。哦，就是大家多死几回，对，多死几回。好像可以哦。好像就有机会，对不对？大家走远一点，那你先不要拿，对嘛，先不要拿嘛我。要看，我要先看，我主要是要赢这个游戏啊。反正我拿不到，我得不到，大家就一起死。你都死掉。，好，那刚刚最后是我耗完氧的，对所以从晨晨先开始，哦，真的来倒反了，他已经要拿。 3步3步， ，purple 不拿，不拿，哦，学乖啦。这种一点东西我们看不上眼，哎，跟你一样，对，会超过他一个，是也不拿嘛。不拿，哼，你在我前面。对，你要拿吗？不拿，
好，换我两个学乖了。 5步，哇， 1、2、3、4、3点哦，可以的啦。 3点可以拿，我拿。哎呦，紫色小人直接把我踹倒。偏离航线。4步， 1、2、3、4，对，拿吗？不拿。哎呦，哇哦很贪心哦。哦， 3步， 3步，1、2、3。好，我还先不要买。哦，佩鲁也不拿。不拿，大家都很有野心哎。 5步，五步，1、2、3、4、5，这边吗？对，我要拿，好，拿，挥，不是啊，拿错。好，换我，我会耗1点氧，所以我从25变24。我继续下潜，对，继续下潜。3减2，减2，1、2，拿。好，看晨晨。3步，要1、2、3拿。哦，到4喽。6步哇，哦， 1、2、3、4、5、6，要拿。许万要扣1点氧。叮叮叮叮叮， 4步， 1、2、3、4，拿吗？要拿吗？我回得去吗？你回不去的话，你现在潜那么深干嘛？嗯，好了，拿，好，请拿。好，我要上浮了，我要先扣2点氧，差不多了，要大家开始狂耗氧了。5步减2，剩3步，1、2、3，扣1点氧，剩20点喽。哇，6步，你还要下潜？没有，我要上浮。哦，你要上浮。1、2、3、4、5，因为你减1。对。佩如要上浮吗？那有什么不知道？对，我先扣1点氧。来，要上浮还下潜？其实很怪耶，很快啊，这个游戏不能贪啊。然后拿上去啊。好，你要上浮了，可是1步。 1步， 2、1，我要上去，你看，要减2点氧。这次应该大家都上得去。哎， 6步， 1步，这样哦，对，换我，再扣2点氧，剩15点。哦，真的很快。这个氧气耗得很快。5步，3步，可是不能贪呢。扣1点氧。4步，上浮。 1、2、3、4，佩如。快逃1步哦！啊，太怎么这个时候我觉得你啊们升不上好危来了。险哦！徐婉要再扣2点氧。来个6吧。嘿，5、减3、 3， 1、啊， 2、3，我好危险。好，换我再扣2点氧，剩9。你赶快有上去。晨晨在我前面2步，1、2，真的是踩着别人上晨去。晨再减1个氧4 ，3步3步。。哎，1、2、你回3，你你还没回到，所以如果在上浮过程中，我也可以改下潜吗？不行，不行哦。对好，要再扣1点氧了。3步， 3步，1、2、3。我们两个互相踩。好互晒，互你看许晒。冠要再扣氧，哎，我们剩5点氧了。我们两个好危险哦，好可怕我们回不去了啦。我觉得你们俩应该是回不来了。那怎么办？我怎么知道？我不知道，就溺死死啊！那历史还可以活吗？就会啊再就下下一局一局啊！你要不要重试来这个？为什么？什么？因为它掉下来嗯， 2步，你又踩着我，我又踩着你。对，换我，我又要再减2滴氧，
所以剩3羊你们。赶快回去好所以不好？ 210，你应该是最后了，所以这是我最后一次。来，左啊，我回不去了。我只要2步以上就能回去了，拜托了。 2步。动不了，现在没有吗？哦，没有哦，没有，因为他2个。晨晨结束，快点结束。哎，你很快回来了耶！哎我只要2步我就赢了。你一定回得去啊，你一定回得去。可以啦，晨晨成功，成功，我们3个要溺死。看，放心，我好难过，这是骰运的精打细算，不过对啊，他很快就回去了。对嘛？我很努力了。4步， 1、2、3、4。好啦，我们都溺死了。好，徐冠最后一口气了，我有机会活吗？没有。没有，啊，随便来。 2步， 4、1、2。好，结束了。所以我们溺死的人先把自己的一样板块叠一起往后摆，许慧然都会先哦，喜欢。对，再换佩如的，再换我的。然后你可以打开来了，看是几分13 13分。啊，哎呀，好，一开始最贪心。对呀，这就叫做那个。这根本是骰运问题吧？对啊，这不是什么。好，那我们就要进行我们的最后一轮了。所以大家会发现，最后一轮其实这些高分的也都比较近了。我吃到这个很爽。对，这最后一轮了，也太快了吧？对啊，3局啊，可以玩4局吗？对啊，因为他吃不到最后啊。这游戏就是3局。真的假的？那来，所以刚刚最后耗完氧的是你，所以从我开始。这真的有机会吃到后面吗？有啊，真的假的大家只要有共识说不拿不拿哦，，对啊，那我们就不要拿嘛，好，对不好要，拿了。哎， 3 3，不拿，感觉你就是一个奸感觉他就是狂打耗氧。对啊，啊， 2步，拿。你看，你看这个因人为他现在有分数啊。怎么这样子？减杀。 4步，1、2、3、4，不拿了。好， 3步，对，1、在我后面， 2、3，好，换我不拿。你这个奸商可以不4步，佩鲁，你快使出你的大1、举， 2、3、4，你敢拿试试看？好，扣一点氧，开始扣氧喽。好烦啊！ 1步还好，拿。拿。来哦，好，3步， 1、2、3， 3， 4步，1、2、3，跳4， 4。换我。等一下，你要拿吗？不要啦，再不拿，不要拿啦，在后后面面分数啊多高？对啊你看他已经有个对啊，我6，们要赢他。我拿，哎，我们要赢他啊！我要拿，我要拿。哎，你可以劝一下他吗？马上等一下就会自食恶果。人性的贪婪啊！来，换我骰。6步，哦， 1、2、3、4、5、6，哈，还刚刚走到一个，太衰了吧！你好衰哦！不拿，我了哦。你要扣2点氧。对， 0步，好啊，你要放回去吗？放回去什么意思？把板块放回去。不要，放回去，我不要啊不！要。 4步， 1、2、3、4，拿。完了，我真的偏衰。完了我刚刚回不去，真的是最衰的一件事。来换我，就让他扣一点氧。扣一点氧。我只要1、2步就好了。会啊！怎么这么5步多步？1、2、3，等一下。 1、2、3、4、5。哎，你可以哦你拿了，拿了可以拿了吧。 3块哦，对啊， 3块哦，要拿吧，该拿了吧？对，这个就叠一起，不要，哎，不能看。哦，可以看到。换我，当然只能继续下潜喽。我要回对啊，去，你一个都没有。回去了。太远了啦！哇塞！ 1、2、3、4、5、6，太衰了吧我。如果是这个就很赚。好啦，真的只能拿了。好，这个也蛮赚的啊，4。
我应该注定要输了。我要回去了，回得去吗？我也不知道。你要上还是下钱？我要下钱啊！ 3步，1、你要下2、3，他其实才在这而已我要拿。还拿哦。啊！我再下潜一次就好了。我要回去了，看佩如刚刚就是讲出贪心的台词，我要再下潜一就好。次。好，那那我要上浮，好，你先扣2点氧，开始上浮。我要上浮，拜托6，喂，4减2，2步。啊，1、2，好了，我也要上浮了，就这样了。我的分数就注定是这样。3步，我要减3个氧。你要解释哦，你好讨厌。真的真的是。你不放回来吗？哦，重闪，好。5步， 2步， 2步，我要上浮了。 1、2，你要上浮你对，我要要上浮了。登哎，这你好边，讨厌哦，嗯，耗了那么多氧，你很奸诈哎。再扣2点氧，剩11了。我应该回不去了。我要回去。可是我前面不， 2步，1步而已。对啊，我前面都没有人给我踩，我在等你给我踩。我不想被踩，我要逃喽。喂，5， 3步，登上浮。我应该回不去了。跟3步，再扣3点氧。啊，这个真的是，啊，回不去了。我要0步0步。哎耶，他就是把大家害死就好啦。对啊。我要回不去了。哎，我也回不，最后一次哎，对，大家最后一次了。我回不去了。啊，发现我这个人好讨厌哦。 3步，不，你这回不去了啦。你老婆要死了啦！你死了。你老婆在要死啦。突然道德绑架。 0步。走了。好啦，最后是我是0氧。哎，你也回不去啦。但我有这个啊。一步。对他怎么样就是死都有因为这样子好13。因为大家溺死喽！哇！再带一句。所以今天的赢者是魏西神。第一次上节目就赢，我很开心。好，再一次，大家都会玩了吗？会啊这个游戏会啊可以？OK，在节目中赢，我会不择手段。没错，我这是几分？我这有15哎。说你对，如果你上去你就赢我。我看我加起来我比较想知道我刚刚这2个加起来。 16。 16。对，只要能回得去就好。哦，这个有00。我刚刚有回去是你可以16。应该蛮高了吧？我就90，这是哎，那我19哎。你们都回来就都赢我哎。对啊。对，所以我的逻辑是，我的策略是正确的，你超讨厌。是把大家一起比。对对对，你讨厌也是正确的。好，我们大家重新排一下路线，想因为洗一下，我看到洗一下那个数字。噔，这个这个路线还潜到一半还要上浮。对，可以跳过来。可以跳过来吗？好，刚刚一样，最后一口气是我，所以又要从你开始了。重新哦，重新的一局哦第。一局的策略会重新看，我们也都是重生了。 2步步，，紫色的不拿，不拿，多一点啊，掉。掉。 3 3步，步，1、2、3，不拿。好。2步，后面1、2，不拿。好多人的事情。对，我可以踩着大家往前走。谢谢哦。4步，1、2、3、4，不拿。哎呦6哇， 1、 1、2、3、4、5、6，拿。感觉觉得。你开始拿了。那开始拿了。 2步，啊，哦，哇我们怎么就是开始都这么难呢？贝如要拿吗？不拿。 3步， 1、2，谢谢大家。你要好有礼拿吗？貌。一点的最后一格。嗯， 1点有0哦。
一点有零哦。嗯，但可以好养。到底等一下我想一下，我怕我等一下回不来。那就溺死而已啊。我想才要赚第一局而已钱，嘛。第一局不用那么对啊，认真。才第一局而已，所以呢，这可以不用拿，真的哦，对啊，拿那么便宜的东西干嘛？是这样吗？对啊，好那你是真心的吗我？是真心的啊。那你拿啊，那你拿。好，不拿，好我，先不拿。换我，再下潜一点。3，1、2、3，我要拿。你要上浮吗？没有，他要继续钱。我要上浮。啊？策略变了。那你要你先是笑得那么扣一点开心？可恶，可恶4点， ！1、2、3、4，拿拿。那许国然，4点。1、2、3、4，拿啦。好。换我扣一点氧，我要上浮了，要上浮了，走太慢了吧？我下潜就很快，上潜就很慢，对啊上浮就很慢。那我也上去好了。我也要上去了。你运气很好哎，1、你的运气真的2、3、很好4。哎。如果我刚刚有这种骰运， 6步，对啊。 4 5步步4步， 1、1、2、3、4。老婆，赶快，快点，我在这边等你。你没有等他，你刚刚已经死了。对对，你刚刚见死不救。你刚上， 5步，你要我要上，下潜我要上。哦，好，你要上。对啊，我要往回了。好5步哦。 4 1、步而已。 1、2、3，就，橘色是谁？我谢谢。好，换我来踩着大家往前进哈。一步。 3步，1、2、3，换你。就是应该快能逃！这是应该大家都能回去了啦，没有贪心鬼了，不能再改下不能再改下潜。你想一下吗？ 5、 4步，1、2、3，噔噔，那如果氧气都没耗完的话，就我们浪费了一些氧。3步， 1、2、3，我们第一局应该是耗不完氧，应该是大家都能安全的回去。挣钱。哇，耶！几步5步， ？1、2、3。哎呦，等一下跌倒。我要倒算一步。哇换我，剩15点氧，我们这是很节制哦，各位朋友。真的。 2步，1、2，我不用。你没了。 4步， 3 3步，回去了。我回来对啊，可以。我们现在把氧气关掉。太狠了吧？也回我去。也回去了。咚。好啦，我应该也能回去了。你这带不回去，呀可以回去了。太夸张了。 OK，恭喜大家，我们第一局大家都活着回去了。他可以给大家看吗？没错，请大家可以掀开来看。这是9还是？这是6。我运气也太衰了吧！你运气也太好了吧？你的坐那边的运好像蛮旺的。对啊，换一下位置。要不要换个位置啊不可以啊。用了。大风吹样。好，那我们就开始我们的第二第2轮。因为我是最后一个回到船上，所以从开始。 5 5步， 5步，紫色。1、2、3、4、5。拿。啊，你就开始了，分数领先，就这样子。嚣张哦。策略要不一样。 6 6步，步。 1、2、3、4、5、6，先不拿。先不拿。善良哦。换我哦。他有0分哎，对啊，我只是要耗氧而已。你要奸诈哦， 2步。会有不拿吗？有0分哎。拿一下好了。哦，我们这些耗氧鬼就你们，2个，他不耗，我也会他们在底下在，那边大口吸气。换我，你的人啦，哦。你们都会。冲快一点
3步哈。拿好了，干嘛？对，你们三个。我被逼的只能拿了。2步，拿。哎，可是我们4步。哦3步，哎，哦，刚4步刚晨晨要耗一点氧。 1、2、3、4，我要拿。好，换学让扣一点氧。拿完了。嘿，嘿4步，1、2、3、4。啊，为什么又在这边？拿好了，该拿了。拿，可以拿我就拿，扣一点氧。是不是该回去？啊，这运气也太衰了吧！1、2，拿。好，剩20点氧。哎，是先看步数，你要上浮吗？我要上浮了。好，是看先上下浮再筛2步。对，2步嘛。 2步。1、2，我也要上去。佩如选择上浮了。你们都好成这样，我还不上去吗？ 5步， 4步。 1、2、3、4，我也要上去。你要扣2点氧。你这个不能叠一起。上去了。 4步。 1、2、3、4，哦，真好，换我。扣2点氧。塞大一点吧。如果你们等下翻开都0点。 3步。1、2、3。好，第3，再扣2点氧，是3点氧。 6好，步，成功回到回去潜水艇了。扣1点氧。2步，噔噔，应该回得去。应该可以啊，因为我们不会再耗没有氧。我了，他这个又没有他了。换你了，学文。他。好，回去了。哦，对，再换我，再扣2点氧。所以我成功回去，你应该可以了。就剩我自己。就一直甩，一直甩。好6。对，我也回去了。那我刚刚大都就继续往前就好，对啊反正你们都回去了。对你慢慢扣氧当中。 3步， 2步，再扣1点氧。可是这步数也蛮危险。 2步，再扣1点氧。有啦，还有5点氧，还有1点够。OK 啊，回来了。OK， 恭喜大家，我们又要翻开来了。 1、2、3，我怎么厉害？ 3。我33，耶，我7，哦。7加6。看来我比你高，我比你高。我跟你一样喽，你的哇策略已经失败喽。看是不是我的？不要贪心我。其实就是做球给你。哇，好会讲话哦，徐慧兰你比较衰一点。但这个游戏就是需要这种衰衰的。你跟小恩我就跟你就说会算了，2个都是，我就这也得说会太那个了零吧吧？会零所以现在最高分的是佩鲁。对，是佩鲁。来，许慧兰换你了，你先。你好衰这也哦！太衰了。那我先抛个1、2、3、4、5，拍3个6吧。 5也很好了。 1、2、3、4、5，我要。要。为什么不要？好啊，来给你。换我。我要一路冲到3点的那里去。Yes。1、2、3、4、5、6，等一下，想一下。你等4的，你快到4了。我想你不拿，我也会拿。那我要拿。 3，拿。 1、2、3，拿。来2分的给你，谢谢。哦，再来一次，再来一次。 3，来，1、2、3，拿吧。那徐婉开始扣氧了。扣氧，徐婉要不要就回去了？不要，我要太快了吧！其实你现在分数基本上一定会输，你干脆就耗光大家的氧。啊，
什么意思？你的现在分数基本上输的几率很高，你不如就耗光大家的样。你干嘛教他？你耗光大家养还是输啊？对啊，你一定要反败为胜啊！所以你一定要你要成功回冲到后前面，庭你。要冲到后面吧，后面拿分数高的啊。但我拿分数高，我还不是死，因为那太后面了，不是吗？那你就好养啊。我就好养，就好大家养对啊啊。哦，你们真的是很我示范你善良成功的哎。对啊，哇，5步，哇不，但感觉这样是可以掉下去1、。2、3、4、5，回拿你要拿拿。换我再扣一点氧下去吗？啊，你才在这。哎，我觉得算了，我不要说，怎么啦？ 2步说。拿。你要上浮还是下潜？上浮好了，下去你上来啊！扣一点氧。 5步， 4步哦，1、2、3、4。拿拿对，我再扣一点。5步，哇，很深哦。 1、2、3、4、5，拿。哦，对不起，我把你撞到。没事。来，许慧然要扣2点氧了。许慧然，你要上浮还是下潜？我上浮，来，开始吧。逃难喽！走3步。我走3步，1、2、3。我也扣2点氧，我也要上浮。走2步，1、2。换你，再扣2点你氧要。下去还是我上去？想一下，我们现在同分。上不好，走，有人要上浮喽。0步，我要上步，这就是最惨的状况。我要上步。 3步， 3步，1、2、3。许慧然，我们的氧气耗得很快，2点2点的耗。喂2步， ，2步，1、2，哎呦，再换我，再耗2点，塞个大的吧，让我回去吧。2步，1、2，你回得去，我不知道，有点难回得去。，你回得去。 5步， 3步，1、2、3，再扣，剩5点氧喽。0步，啊，我好危险哦！好，换我喽。许慧然要再扣2点氧，轮不到佩如我了。回不去。 2步， 1、2，哦，许慧然回去了，换我。许慧然帮我扣2点氧，剩1点氧了。拜托，4以上，那他也回不去，哎，那回去了。那他也不能甩，对不对？我只要甩，他就最后一口气，我现在甩你要甩6， 6，你甩6才回的。哎，不可能，你不可能回得去，因为你会扣2。对，你会扣2。 1、2、3、4。好了， 1步，好了，好了，好了，那我跟许慧然就可以翻1、开。 2、3。啊，赢了，哇赢了！耶！啊，可恶！最后的骰子是站在我这边的。根本第二局，一开始，小时候胖不是胖，你全部19。我19，哦，你刚刚19。我29，哦你嘞？没有0分仔，你嘞？我要是不0分，我就有机会。对啊，这个游戏就是这样，因为你不知道自己是几分。对，像你好好玩打开来会是多少？ 15。他有拿到一个10的，15。 15、然后我打开12大四对， 25还是输？还是输。对，OK，就这样，这个游戏就是这个样子。好好玩。谢谢大家，这就是海底探险。蛮好玩的耶，就有一点运气的成分。哎，我发现其实当第一个蛮好的，对不对？为什么？就有优势啊，因为他可以跑得比较快啊，你们可能都还没有任何的扣分还是什么之类的，对不对？哦，对啊。然后他也可以第一个决定你什么时候要回来。但我之前跟朋友有玩那种回程也可以拿的，哦，对，反正会对，回程可以拿，其实错蛮可怕的，对很快，应该超快，搞不好对，就是有人说哦回程，
我还是拿一下好了，然后拿4个在那边不知道在干嘛。而且对应该大家就会想要赶快回来吧，就不会想要继续往我想下面。可以拿，搞不好前一前没有大家我们还是很贪心的，一直往下潜。真假的？对，有那种规则是可以拔掉对方氧气的吗？没有啦，太坏了吧！哇，你很适合去玩陷害的游戏哦。抵抗组织阿瓦隆。